今天来讲几个断奶过程中，因为一些错误的操作，导致这个小鹦鹉断奶比较困难。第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，给它用泡的蛋小米吃，让它去断奶。这个泡小米的问题，有很多粉丝、很多鸟友都说过这个问题。这个小鹦鹉吃了这个泡小米以后，它只吃这个泡小米，而且还只吃现泡的，还要热一点的，温温的。凉了就不吃，这个造成那个小鹦鹉它只会吃软食，不会吃硬的。它每天然后就等着你去喂它这个泡小米，这个就是一个很错误的一个做法，用这个泡小米给它去断奶，造成那个小鹦鹉成了一个吃软饭的。第二个就很多鸟友一看这个小鹦鹉断奶期间体重一掉，就立马不忍心了，去喂奶粉。还有一个就很多鸟友一看这个小鹦鹉断奶期间饿得哇哇叫，又不忍心了，去给这个小鹦鹉去喂奶，导致这个断奶困难。还有一些小鹦鹉它就是吃那个燕麦，这个吃燕麦的我是碰到过，因为这个燕麦比较软，所以这个小鹦鹉比较爱吃，它就专吃燕麦吃，也就成了一个吃软饭的了。它就是只吃得了燕麦，其他的硬壳的它是一点都吃不了。还有一些就把笼子里面弄得很复杂，然后弄一些小窝呀、站杆呀，然后这个小鹦鹉它有的就待在这个小窝里不出来了，有的还待在这个站杆上面，一待就是一天也不下来。所以说，咱们断奶期间这些错误一定不要犯。第一个就是笼子越简单越好，一转头。他都能看到这个吃的，这是刚断奶的第4天，你看这精神活跃，一天2顿奶不用管，是很简单的。其实断奶这些错误就尽量少犯，就一天2顿奶就好了。所以说断奶正确的做法就是直接放鸟粮放硬壳的鸟粮，让它去直接去啄这个硬壳的，不要让它吃那些软的东西，要不然你这个小鹦鹉可能变成一个吃软饭的。这个吃软饭很难改过来，可能会说吃很久，断奶非常困难。